我讲这个风水术里边其实也有验圣啊，这个跟这个验证呢不一样，是我们呢是正法，是正法的话呢，它有逻辑的啊，它是在不伤害一切众生的前提下，我们去做一些风水的阵法啊。但如果是伤害了一草一木和众生的任何一个啊，这种术就是邪术。好吗？但往往呢，它的邪术呢，短时间的效果呢特别强，所以他们这些好用萨满邪术的，包括本教里边，包括西密当中的这些邪法邪术的这些人，都很多是什么？这些艺人啊，说了啊，这就能把这个蛇呀，把这盆水呀，把这什么变没了呀，什么什么这下东啊，我说你只要信了他们这些东西就是邪术。啊，邪术里边的很多种邪术的方法，我这边都知道，包括这个人坐在地上怎么能腾空而起，包括这个座椅怎么能让它动起来。我就告诉你一个最简单的一个东西啊，它就能让你的敌人，或者你想让谁家那什么东西，或者说住你隔壁啊，或者说这个人，他说让他晚上老听到一个这个阴邪怪的一个老年人在你们家咳嗽。就发出这种声音来啊！你想啊，这多他妈吓人呢！好家伙，在家里边，在那个窗根底下，在那能发出这种声音来啊！你找还找不着，你看外边还没有人啊，他们把蛤蟆放在一个信封里边，然后在信封里边再放一点药粉啊，挂在你们家的房梁上边啊，门外边啊，墙头上边，你就能晚上不断的听到啊这个阴怪的老头的咳嗽声。